第74篇故乡的声。街仔头迄间妈祖庙有阿母求平安的指示，巷仔尾迄间土地公有阿爸写平安的敬意。伫遐边大树骹，不时坐落一寡人，谈论稻仔怎大长。有时囡仔总来报好康，放送庙埕锣鼓动。来看戏，紧来看戏！囡仔走去甲阿公仔甜，催阿公仔紧来去，嘛通顺看有好食物。拍车伫州埕，看戏伫庙埕，大树骹消息行，故乡的声，即马煞消息甲无看影，何时阁通听着伊的声？